我是一个罪人，十七年来我自责了十七年，痛苦了十七年，也后悔了十七年。你来找你的什么人？我来找我的母亲，因为我的犯罪连累了家人，连累了自己的母亲。母亲什么时候跟你分手的？那时候我在新疆打工，因为当时犯罪然后入狱，他来看我才走丢的。他就背着我爸爸然后到我舅舅家借了7000块钱，从那个成都然后到乌鲁木齐，然后再准备过来看我的，遇上坏人然后把身上的钱全部抢了。他当时就是精神崩溃了，然后下了火车，然后好心的人把他送到当地的那个派出所。当我哥哥和我这个叔叔赶到那个地方的时候，母亲已经从那方走了。我不孝，我让那个家变得如此的不堪。当时我就跟自己说，梁丽君，因为你自己曾经犯了错，然后给这个家带来这么大的伤害，我必须得去找我的母亲。好，我们希望这扇大门为我们的求助者打开，为缘寻找，为爱坚守，请开门。很抱歉，首先要告诉你的是，到现在为止我们寻找的结果是暂时还没有帮你找到妈妈。妈妈的信息呢会在我们的节目，在我们的融媒体平台上进一步的发布，进一步的传播出去。我们也希望更多的观众朋友们能帮我们留意这位在99年在四川走失的女士，帮我们尽快找妈妈，然后让她回到儿子的身边。